太香了。张小胖。我不是故意的。你掉的米粒都能再装一碗饭了，太浪费了。有新任务了。探测到失踪的舒灵，探测到失踪的舒灵。神奇小队集合完毕，开始变身。出发！到达异常地区，飞船准备降落。这群杂草闹太可恶了，把稻田都给挤占了。这些水稻这么大，一定能收获很多大米。恰恰相反，这些红色水稻是杂草稻，产量低，口感差。小心！怎么会这样？以我的浅见，杂草稻是在和普通水稻抢地盘。普通水稻经过人类的培育，在抢夺生存资源上根本不是杂草稻的对手，就好比家猫打不过野猫，如果不及时清理，杂草稻会越长越多，严重影响普通水稻的产量。那样我们就要饿肚子了，绝对不行。树灵在那儿，擒贼先擒王，我们得想办法抓住树灵。咱们先这样，再这样。看到路了，这就叫声东击西。好险！天天，看来不能光靠天天，咱们得同时吸引杂草稻的注意。准备，跑！转。不用人工播种，可以自己甩落倒立播种。我们得快去救天天。无敌反弹！神奇彩虹弹！糟了！我还这样。哎呦！
怎么一个个垂头丧气的？哎，我们哪知道有一天会被水稻打败呀、看糊涂老师，快帮帮我们吧！如果遇到困难，你就翻翻书，翻翻。开启传说。爆米粉！开糊涂老师，高空坠物很危险的。最柔软的也是最坚硬的，你们加油啊！哎呀，这时候了还玩什么猜谜呀？我明白了，就让稻米打败稻米吧。看我的！喂，时机刚刚好，急速闪电拳！臭你无敌点打高！原来如此。我明白了，团捡回去喂小鸭子吧。天地玄黄，宇宙洪荒，属灵归位，万物如常。跟杂草稻比，水稻的战斗力还真是有点弱啊。这是因为水稻的任务是让自己长得白白胖胖，给人类提供食物，他们不用争不用抢，人类就会给他们提供足够的水源和养分，时间久了战斗力自然就弱了。而杂草稻的任务是生存，他们野性十足，为了生存会拼命争夺养分和生长空间。米饭真好吃。这次怎么吃得这么干净？这可是我亲手保护的粮食，当然不能浪费。好。